我以为世界上最贵的东西一定得从飞机上扔下来的礼物，从名牌店里买来的包，或是那些听起来高大上的大师课里讲的人生智慧。结果阿妈在她那间永远有炭火味，墙上挂着泛黄照片的小厨房里，用一只破碗、一把旧勺和一句饭，要吃得像做人，把我震撼得无法呼吸。他一辈子没出过台湾一块地，连隔壁的市场都要走3条小巷才能到。但他的世界比我去过的城市还要宽广。他教我的东西比任何所谓世界名贵都沉甸甸，都温热在手心里。这里是意识觉醒，记得按赞、订阅并打开小铃铛，这样您就不会错过我们的新视频。那年我刚大学毕业，背着满身的我要去看世界的理想，跟他说我要出国，要去见识大舞台。阿妈听了眼睛没怎么动，手里剥着花生壳，像往常一样把话翻成她的方式。你想去天外飞的，去看那些高楼大厦啊，小心看多了眼睛都花了，回来连煮饭都忘了。我以为他是在反对，反正嘴上不搭理，心里还有点闹腾。后来我才明白，他不是不懂世界，他只是懂得最贵的东西，从来不用飞机票、护照、外语去验证。第一次真正懂他，是一个雨后的下午。那天台风刚过，屋外的路都成了泥巴汤，邻居的屋顶被吹得掀起一角。阿妈像平常一样背着个小布袋出门，没跟我说要去哪。后来我在巷口看到她，手里拿着几块补破布，慢慢走向隔壁阿伯家。阿伯墙角的屋瓦在风里吱吱响。阿妈没说我来帮你修，只是从布袋里掏出她自己家的旧油布，借给阿伯挡住漏雨的地方，然后叫我一起把石头搬过去压住。那一刻我心想，这不是小事吧？他又不是修屋瓦的师傅。等我回头看他，他站在远处望着阿伯家，脸上没有表情，但手里那只旧勺突然变得像一把盾，挡住了雨水冲刷的无力感。阿妈拉着我走回家，在门口把泥水擦掉，笑着说，你看，世界上最贵的是人能伸出手，别人也能接住。我想要的那种看世界突然轻得像风，而他手里的那双接住的手重得像山。阿妈的世界其实在我们家小小的厨房里翻滚着。她煮的汤不是加入名贵配方，而是每次把剩下的菜叶、豆腐皮、几颗干香菇泡软，跟几粒没用完的黄豆一起熬成一锅带泡泡的家常汤。她一边搅一边看着我，像在看我小时候哭闹的镜头，又像在看我将来会饿肚子的模样。每次我抱怨，阿妈，这样的汤怎么比不上外面餐厅？她会翻白眼，外面吃的你吃1个月就腻了，这个汤你喝10年都记得。是哪一天肚子疼，用什么药换过？她说的记得不是记住味道，而是记住那碗汤里包着的时间、爱和磨过的手茧。这些她从来没刻意教，但我像慢慢发芽的稻穗一样吸收。她最喜欢说的一句话是，做人像煮饭，火太大容易焦，火太小煮不熟，控制不好就没味。当年我听了以为是劝我做人不要太激进，后来当我遇到人生的大起大落，才发现阿嬷在教我调试。她从来没有用你要心态平衡这样的词，她会在我焦虑时递上一块她手开的油亮的菜谱，说，你看，这菜谱是放了3天3夜阳光晒的，哪天风大你也得晒一晒自己的心，别都放在湿气里发霉。他不讲情绪管理，他用晒菜谱的时间告诉我，你痛可以哭，但不能一直泡在那碗水里，你要晾干、翻面、晒太阳，
然后再煮给别人吃。阿嬷有一套她自己的财富观。我们小时候家里没什么钱，那个年代的钱都放在一个铁皮饭盒里，她说那叫未来的饭。每个月她都会偷偷把一些零钱塞进去，不是为了买什么大件，而是万一有一天要送人一碗热饭，手里要有份力气。我记得有一次隔壁的阿姨突然生病，家里没人照顾，阿嬷提着饭盒去送饭，还自己掏出一把她缝的布口罩递给人家遮风。我说，阿嬷，别人家有钱也能买饭啊。她瞪我一眼，别人家有钱，你有心，饭是热的，心是软的。这个世界不是光靠钱打动人，是你有一碗饭，一句别怕，就能把人撑住。那时我还不懂撑住的重量，后来自己经历失业，背负贷款时才知道，阿妈天天放进去的那些零钱，其实是她给我和这个小社会的缓冲底气。她对时间有一种奇怪的掌握力，她从不会说我很忙，她说我时间满满的。她可以在清晨5点起来砍菜、晒被、修缝，下午3点陪邻居聊天，傍晚时候去市场换点菜尾，还能在晚上10点坐下来秀一阵。这种满满的，不是像手机里塞满应用那样乱七八糟的忙碌，而是一个有规律的流动。他教我，时间不是拿去追求很多事情，而是拿去让人记得你做过的事。他会在每年过年前夜，把他的旧日历翻出来，狠狠地在有纪念意义的日子里标一个小红圈。那是他结婚、孩子出生、邻居开店、好朋友过世的红圈。他说，这些日子你不记，它就像没发生过，记了，世界就有点重，活着才有根。我后来把他的红圈当成我写计划表的灵感，可他真正想给我的是，记住这些，就能知道你是谁，你从哪里来，你可以往哪去。真正让我感到羞愧的一次，是我大学毕业后第一次去国外旅游。他没说什么，只在我出发前塞了一个随身小包，里面有一块他做的香菇肉干，一张他用毛笔写的纸条，记得吃饭，别忘了给爸妈打电话。我带着那包肉干，在巴黎的街头吃得津津有味。但每次我吃到一半，就掏出那张纸条，看着他小小的字，想起他在老家那间老旧木窗后用眼神望我的样子。那个时候我才发现，他送的不是肉干，是他为了让我不在外头忘了回家的贴心药。我去哪都能拍照发朋友圈，但他的那句话在我耳朵里比任何导游解说都清楚，吃饭别忘了家。那一刻我才真正理解他，用他一辈子的没出过台湾换来的，是一份让人在世界各地都能带着回家的导航。阿妈最会看人心，她从不见外人，谁家要是有点事情，她总是先知道。有人问他为什么可以这么准，他说，我每天都在看人抓到的那点小事。像你小时候把豆腐换成甜的，我就知道你嘴馋。邻居孙先生走路跛了一下，我就知道他腰又痛。他不是神，他只是每天都用眼睛像针一样缝东西，把别人小小的改变记下来。他教我，最贵的东西不是你能占有别人，而是你记得别人是谁。我后来看着自己年纪渐长，才发现很多人来来去去，却谁也不记得你给他的小恩小惠。他的记得是他给我最珍贵的遗产，让人觉得自己被看见、被理解、有重量。阿妈会把原谅说得像是在煮老姜茶。我们邻居大哥有次借了他一把菜刀不还，他没发火，只是第二天递给他一碗他刚熬的菜汤，说你刀不还。我心里咬了些，但汤是热的，
喝了它再说。后来那大哥把刀送回来，附带一句：阿玛，那天我没还，是因为忘了，是我不对。他笑了笑，忘了就好，记得下次还，做人不要欠得太久。我问他：阿玛，你不生气？他摇头，生气是火，他只烧自己，原谅是水。把自己身上的火浇掉，别人也不会被你烧。那一刻我懂了，真正的善意不是盲目的接受，而是有界限的温柔。他教我用好话和一碗汤，可以让世界少一点裂缝，多一点平静。他有一套奇妙的投资哲学，他会在我考试前几天偷偷把他的旧钱袋拿出来，塞给我一些小零用，笑着说拿去买夜市的甜不辣，考试前的肚子暖暖的，人心才稳。我一度以为他是鼓励我享受人生，后来我才知道他在教我投资自己。他说，你今天吃饱了，明天才有力气学、做、爱。你肚子空，世界就翻不起一页。他把投资解构成先给自己必要的温暖，然后再去分享。照顾别人不是亏本，而是把你的好处扩大。像他煮一锅汤分给全家，原本1份的热度变成5份。阿玛也总有办法把复杂的事情用最简单的故事讲清楚。那年我有一次因为工作上的不被理解，气得想辞职，他在一旁听了，拿出他那些发黄的旧照片，对我说：你看这张是我年轻的时候，那个时候村里有个大水灾，大家都抢着把自己的米藏起来，可有人把自己多余的米拿出来分给邻居。你知道后来发生什么？村子保住了，大家没饿死，有的人的孩子还把他当成救命恩人。你要知道，工作不是只有你一个人在拿薪水，别人也在看你是不是愿意把自己的米拿出来帮忙。你气是因为不懂别人那份看你拿米的感激。你要是先拿点自己的米，别人自然会回敬你。我听着，看着照片里泥巴路上的人群和他脸上的皱纹，突然悟出一个道理：职场的关系也是互相投米，不是你做得多，而是你愿意先给别人一点，让彼此都活得有余。阿妈一生最怕的不是钱不够，而是忘了根。她常讲她小时候的故事，那时候吃的是没有味精的菜，穿的是自己缝的布衣，父母在田里摸黑耕作。她说那些日子苦，但翻开家谱和祖先的照片，她就知道自己是有来头的，不是无根的浮萍。她教我在每个重要时刻都回头看看自己的根，去找爸爸小时候写的信，去翻阿嬷年轻时的简报，去听爷爷讲那段大家为了一个节气要提前赶回家的故事。他说，你不知道自己是哪棵树，风一吹就摇得黄，你知道根在哪儿，风吹也只是摇叶子。于是我长大后，每当遇到不安，我就会想起他那张手写的家谱，像是他在我耳边轻轻念着，你不是漂浮的。有一年，我们家隔壁小孙子出国读书，毕业后回台带了一盒外国的巧克力，想分享给阿妈。阿妈接过来翻看一看，摸了摸那包装的金箔纸，挑了挑眉说，这么花俏的纸包你送给我吃，我要的是你坐下跟我喝茶的时间。他把巧克力拆开，拿他那个老式小叉子小小的挖一口，配着他泡的乌龙茶慢慢咀嚼，然后咬下一块给小孙子，笑道，这个你带来的，像你长大了的证明。那个，你坐下来陪我，是我活着的证明。小孙子回头看我，我笑着说，看吧，他连吃巧克力都把感情吃进去了。
他在一旁不屑一顾地摆手：“你们这些年纪轻的，拿了别人的光鲜，就忘了该回去擦擦自己的鞋。”他用最平常的东西教我，礼物的最贵不是物，而是陪伴后的回响。阿嬷对错过有一种厚度。小时候我因为忙着追求外面的光鲜，错过了她生日那天陪她吃饭。她第二天没说什么，只在我书包里塞了她那颗她说最圆最老的红柿子，说你昨天忘了，那柿子老了不等人，早点咬下去会酸甜。像人生的提醒，我咬了一口，酸得有点掉眼泪。他在旁边笑得像个小孩。人生很多时候是酸甜交织，不是你把酸忘了就好，要咬一口，记得它酸了再甜。他不是用责怪让我悔改，是用柿子的味道让我把错过变成记得下次做得更好的动力。他教我，最贵的不是不犯错，而是让错过变成未来的温柔。有一次他病了，医院说不是大病，回家多休息。他在床上躺着，嘴里还念叨着外头没人帮他洗菜，要我去。那天我抱着他，用旧毛巾替他擦脸。他忽然拉住我手说：“你知道我最怕什么吗？”我说：“怕不在你身边吗？”他笑：“不是，我怕我走了以后，你不知道该怎么把一锅汤煮得有人味。”我只觉得心像被一把火烤着。他在那张满是皱纹的脸上一条条教我，先把水烧开，不要急着放盐。菜放下去前，先闻闻，看它醒了没有。煮到它自己开花了，就可以放饭。他把他一辈子的手艺压缩成简单的顺序，在我耳边念。我那时候才发现，他不是怕我做不好饭，是怕我以后忘了怎么把人照顾好这件事。他教我的最贵的技能，不是怎么做菜，而是怎么让一个人因你的饭感觉被爱。到了我自己有了小家庭的那一天，我在厨房里做饭，手忙脚乱，不小心把锅弄得冒烟，耳边忽然浮起他的声音：“火太大，容易焦。”我赶紧关小火，顺着他以前教的顺序一步步来，先闻后加，慢煮，等它开花。我想起他那双手曾经抓着我小手，教我剥花生、搓糯米丸子，那些细小的动作。原来是他在教我，细节能撑起关系。我把饭端给家人时，他们都夸好吃。我在心里默默跟阿妈道谢。阿妈，是你把这一锅饭变成家的味道。她走后的那些日子，我时常在凌晨起床，走到厨房，把她留的那盒旧调味料打开，闻到熟悉的香气，眼泪就掉下来。我开始写下她说过的话，写成小本子，贴在家里橱柜门上。邻居来我家，总会顺手翻一翻那本阿妈语录，问我：“你这是新潮的家训本？”我笑：“这是我阿妈给我的人生清单。”那本本子不是用来教别人怎么活，而是提醒我，她教我的最贵的那些东西，不能只在记忆里睡觉，要拿出来喂别人，让她那双看人心的眼，那双煮饭的手，在我这一代继续活着。如果你问我，世界上最珍贵的东西是什么？我会说，是那些你以为微不足道，却愿意一次又一次重复的日常。是阿妈，在你不懂的时候，在你最颠簸的时候，把一碗热汤，一句别怕，塞到你手里。是她用一辈子的时间告诉你，你可以远走天下。但当你回头时，总有人记得你吃饭的顺序，记得你说过的话，记得你曾经放慢过脚步的那一刻。他没有教我去哪里，他教的是你回到哪里才算回家。我在很多城市留过脚印，
见过不同国度的山河。但每当我闭上眼，最清楚的画面还是阿嬷坐在门口扇着蒲扇，嘴里念叨着你啊，出门要记得带个饭团，别饿着肚子才想起家。那句别饿着承载的不是只是一顿饭，而是他用没有出过台湾的有限世界演绎出无限的爱。我把他这一辈子的智慧，不是高处不胜寒的名言，而是能在雨天把别人屋顶补好的布，能在失落时递来的那碗汤，能在你出门前塞给你的那张纸条，能在你困惑时让你慢下来的那句火太大容易焦。这些东西咬在嘴里，有时候酸，有时候甜，但都在告诉我，最贵的不是你能拥有多少，而是你能够记得，能够给出，能够接住的那些温暖。如果今天你身边还有像阿嬷这样的人，不要等到他把那只旧勺放下，再去问他教了你什么。听他说话，记他做的每一件小事，把他最简单的给和记得学成自己的语言。因为有一天你会发现，世界再大，最闲置的不是土地，不是股票，而是人和人之间那份我在你记得的稀缺。你可能会花几百万去看海，但忘了站在厨房里把一碗饭递给不愿说话的父亲。你可能去很多地方留影，却没留下一句温暖的话给自己最爱的人。阿妈教我的是把世界放进一碗饭里，用家来温暖漂泊的心。她一辈子没出过台湾，但她给我的世界早已跑遍了我走过的每一个角落。如今我在夜深人静时，会去翻那本她的话，把它念给孩子听，让他们从小知道，最贵的东西不用带上飞机，也不需要护照。它在你手里那双愿意伸出的手里，在你煮的那锅热汤里，在你不经意记住的一个日子里。阿嬷并没有走远，她一直在我每一次用心做饭，每一次主动伸手，每一次记得他人的时候，温柔的点头，说不错，继续，好好过。